大家好，我是庞慧茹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们可以用缝纫机的压布脚做出像这样子流苏的感觉？而且呢，也可以用压布脚呢做出像这样子把布抽纱和镂空的感觉。那像这样子流苏的话，我们可以做在什么地方呢？如果你今天想要做一个提把的话呢，你就把布先做成流苏的感觉，然后我们再把它车缝在这个织带上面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你的织带呢就会特别的好看。那当然，如果你会做衣服的话呢，你也可以把这样的流苏呢做在你的衣服上面，我相信都会非常好看的。那至于这个抽纱的感觉，我们可以做在什么地方呢？例如像我这个包包我这个包包的口袋呢其实是一块布，但是这块布呢我把它分割成5片，然后这个5片的部分我是用抽纱的部分，然后来取代了传统的拼接。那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就会比较有镂空的效果，然后我在这个镂空的部分呢我又做了一个后背布，让它这样子呢好像有隐隐约约看到下面的感觉。那所以我今天就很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怎么样来用这个 Bernina 奇特的这个7号的压布脚来做出像这样子的流苏的效果和抽纱的感觉。那所以呢我们就赶快来进入主题，话不多说，我们就赶快来车缝给大家看看咯。首先我要来先示范一个这个镂空的效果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它可以透光。那这个镂空的效果是怎么做的呢？当然我们要用我刚刚讲的这个7号的压布脚。我们也先来看一下它有什么特色。大家可以发现它这个中间有一个挡片，这个挡片很高。这个挡片的作用呢，就是当我们在车缝的时候，我们车缝锯齿状左右的时候呢，它可以把它的上线拉到这个挡片的上面。那这个时候上面的线就会变得很松。那如果你要上线很松，当然呢，你不要忘记你的张力要把线放松，所以你的上线的张力呢要调到 0.75， 要很小。那因为我车的是锯齿的话呢，我的花盘呢就是2号，然后我的幅宽呢是 5.5， 也就是说我可以车到的最大的宽幅 5.5。 那我要车得很密，所以我的针目呢就是 0.3。 好，我现在把它调整好了，我就可以开始车了。首先也是先把上面的线拉到压布脚的下方。接下来呢，我把我的布呢稍微烫了一个衬，让它比较硬。那你不烫衬的话也可以，你也可以坐在棉麻布上面都 OK。记得正面要相对。车缝的时候呢，就是照我刚刚说好的设定，我们就可以开始车了。你可以观察到我在车的时候，它的针左右跑，线就会被卡在这个上面。好，我现在已经车好一段了。要拉出来的时候，记得要慢慢的往后拉，因为你的线卡在这个挡板上。好，拉出来以后呢，大家就会发现有一个像这样子的圈圈。那这就是我们车完了。然后车好了以后呢，我们现在就要把它打开来。我们把上下布都这样子一起折开，把它拉开。把它拉开好了之后呢，你可以稍微把它烫一下。那或者像我现在这样子，先把它压平。接下来我就要在这个中间呢，再帮它车一个花样，因为现在这个线都还松松的，所以我要帮它再车一个花样，让它锁紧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车什么花样呢？我们可以车6号的花样，那它是这样子来回车3个，来回车3个，来回车3个，我就来选这个花样车给大家看。那我要在车这个花样的时候呢，我要换压布脚，换成20号压布脚。那我使用了6号的花盘，那我把针目呢大概调成 3.5 左右就可以了，然后我就可以开始车缝。车缝的时候，我建议大家呢把布往左右把它打开。
就像这样子，那你就会发现刚刚这个6号花样，它就会把中间的线圈呢全部把它锁住，锁住了之后呢，旁边就会像有蝴蝶结一样，然后大家就会看得出来有镂空的感觉。那如果你喜欢的话，你也可以在旁边再车缝一些花盘，让它有刺绣的感觉，就像这样子。你可以车跟布同样的线条，也可以车不同的颜色的线，这样都会很好看。第二个示范就是我要教大家怎么样来车缝流苏的样子。那因为我们待会呢要把下线抽掉，所以我们在车缝流苏之前呢，我们要注意一下我们的线材。我的下线跟上线是不一样的，那我故意做成要彩色的部分，所以呢我上线就是用断染线，那下线因为我刚刚说要拆掉线，所以我下线呢就会用另外一个一般的线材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首先我也是一样，准备一个有烫好衬的布，然后呢我先把缝缝折烫进来，好了以后我再准备一个棉的厚布衬。接下来车缝的方法呢就跟刚刚一样，好，我们把它放进来，左右一样都要车好。那针目针幅和张力也就是刚刚说的哈，我们的幅宽呢就是 5.5， 我们的针目 0.3， 我们的张力是 0.75。 好，一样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来车了。我们在车缝衬的时候，因为衬比较薄，很容易被拉进去，那你要小心衬不要跟你的布重叠了。好，慢慢的把它往后拉出去。我们把衬轻轻的把它拉开，拉开了之后呢，下线慢慢的把它抽掉。被抽掉了之后哦，这个时候我们的线是非常脆弱的，所以我们的正面还要再车缝一次花盘，把这些线呢压住，衬轻轻的拉开之后，这块布的线是非常脆弱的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正面一定要把这个线压住。一样我们换成20号的压布角，然后我选择一个填满的花盘，长成这个样子，它的号码呢是427。接下来呢，我就直接把这个花盘压在这个线上，给大家看看。好，这样子我们就车完了。我们再把我们的衬像这样子把它抽掉就可以了。线头剪干净。好，我们的流苏就做完咯。你可以运用这样做流苏的方式做在你的作品上面，一定会特别的好看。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完毕了。那如果你觉得今天影片很棒的话呢，请记得为我按个赞。如果你想要看更多的影片的话，或者是有任何的问题，都欢迎你留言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